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早，欢迎收看台股直播，我是高维旭。那今天是12月31号，那先祝大家这个跨年快乐哈。那台北股市呢，今天的表现，跟美股是脱钩的哈。美股昨天道琼是下跌百余点，可是台北股市今天一开低之后就拉上来，其实也没有开很低，很明显的，这是有人为控盘的一个现象。那早上一开盘的情况之下，投资朋友可以看得到，其实啊，台积电全职类股的台积电是开平盘以下，包含的鸿海也是在平盘附近，以及什么联电，以及大力光开盘还可以接受，可是大多数这三档股票基本上全职股全部开在平盘之下，开盘并没有做一个多方攻击的一个表态哈。只有什么？只有水泥，水泥还有一些动作哈。只有水泥还有一些动作。事实上，亚泥这个部分，其实我在第三季、第四季一个开始的时候，我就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它是一个集团作战的一个标的。当时跟投资朋友讲了两档，一个是亚泥，一个是远东新，基本上都是缓步去做一个什么盘升垫高的一个动作哈，那这个东西都可以从筹码面去找到一些蛛丝马迹，但重点来自于这些股票大家的琢磨跟参与度不会太多，最重要琢磨参与度多的是什么？多的是热门族群，包含了什么？包含了这个金像电，散户参与的人很多。可是我跟投资朋友报告，自从我跟您报告这个12月27号有台电话连线的时候，我跟投资朋友报告，跟上聪明的融资，然后啊，昨天我在跟投资朋友报告，请你要开始做一个什么创高之后获利下车的动作。融资虽然我维持在高档，可是昨天最好的动作是什么？先获利下车。这边是我跟投资朋友报告的，隔一天你有机会卖到相对的高点，赚点价差跑掉。基本上呢，你今天就不会受到短线一个震荡。在短线上的交易，你必须懂得筹码，才知道要做什么事情。好，可是大多数投资朋友不见得可以像维旭一样，对于筹码的掌握度，知道一个操作节奏。可是至少我会告诉你一个大方向，有些股票要面临修正，即便今天创高，我一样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国巨可能现在筹码太乱，势必必须做修正。即便今天创高，国巨我不是高点才告诉你啊，不要追。告诉你不要追，前提是也没有告诉你机会点，也没有告诉你机会点。这个位置有台电话连线的时候，就告诉投资朋友这是机会点，这个时候告诉你不要追高，短线的筹码占比太大，必须面临一个修正。投资朋友，这边请你偏多操作爆波段，这边请你要不要去做一个追加，必须面临一个整理修正的一个格局的态势，这是筹码面的判断。即便今天创高，我还是要跟投资朋友报告，不是我觉得好像被动元件创高，就会觉得好像要跟你说啊，它一定会跌。不是，我是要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。被动元件我在250块国巨附近的时候，就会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沿路看好，包含明年我也是看好被动元件。可是当时我在讲的时候，没有人认同，新闻媒体也不会认同，那时候的报价也没有上涨。可是现阶段大家也都认同的，而且已经也确定报价开始有上涨的一个什么现象的时候，大多数人会请你买在这里，我是请你买在这里，买在下跌这一段，买在平台整理这一段，不是请你买在这边。这边我反而请你要卖，如果你手中有国巨的，你至少要先跑一趟，包含的这个也是一样。华新科一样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如果你懂得筹码的一个细部动态筹码的看法，你就会知道维旭在跟你说什么话。华新科也不是这时候请你追加的，都是在10月的时候请你做追加的，请你做一个布局的。华新的筹码没有优于什么奇力新跟网红，你看10月份涨幅最大最顺的是什么？对不起，没有优于国巨跟奇力新啊。
华新科的筹码，以筹码面来看的话，它没有优于国巨，它没有优于奇力行，可是我一样跟投资朋友报告啊，我是在这个时候告诉投资朋友，它具有上涨、波段上涨的筹码创新高的一个条件。现阶段是请投资朋友不要去做追加，你可以做短线，你可以做当冲，你可以做隔日冲，但是没有办法去报长线的，因为它必须面临一个修正，这修正有可能是10%、20%。一旦修正10%、20%，你的资金就要停在那里一段时间了。我觉得那个没有必要，我觉得那个没有必要哈。我跟投资朋友特别说明一下，即便今天被动元件上去的，我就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宜短不宜长，包含什么？包含之前跟投资朋友报告这个望红，两个机会点，两个风险点，就跟投资朋友报告这个机会点跟这个机会点，这个是华丽的转身点。在这一段华丽转身点之后，你看多少利多在这边，可是股价是整理之后破来下来，你可以忍受这一段吗？不需要忍受的。你要是这边可以先走，这边有机会再做一个第二次进场去做一个布局，沿路到这边上来。而到这边的时候，我跟投资表报告一件事情，筹码又出现一个状况，在变动，在变化。望红要休息，谁接替补上？之前望红是第一类里面唯一最好的，筹码面最好的。后来补上是什么？2344华邦电。华邦电是从望红之后接棒，这个直接跳上去，缓步垫高，创了短线的波段的新高。创了波段的新高之后，我告诉投资朋友一件事情：开始筹码有外溢效果。不过，这个外溢效果，在我观察筹码的经验来说，它并不是一个想要做波段型操作的一个动作。虽然有外溢效果，可是它是偏短的。所以，当时我跟投资朋友说，威刚有机会创高。这次有台电话连线，我讲得非常清楚。威刚有机会创高，可是创高只有我请投资朋友在当天，我有分析，刚好连线，请投资朋友威刚先做一个获利下车的动作。跑到模组去了，所以呢，5289也是一样，创高之后连续2天拉回，连续3天留上影线，投资朋友，你说这样的操作、这样的分析对你来说有没有帮助？对你来说有没有帮助？如果你也只是看那个技术线型或是指标，你无法像我这么样的一个很精准的判断，你会有很多但书。如果你用技术分析、技术面的话，不排除创高，可是呢，你要小心，如果遇到高点，压力不过，要修正，或是不排除开低之后碰到支撑，如果支撑不破，你可以做低阶，支撑破你要怎么样？那些是技术面跟指标面告诉你的一个操作面，实际上操作面。可是回头想一件事情，这样的一个投资建议，是无法让你真正下定决策的，因为你永远在做一件事情，等待，等待。你不知道多空方向，你不知道今天是要减码还是今天要加码，你永远不会知道，因为永远都有不确定性的但数哦。唯有筹码面，你会比较清楚知道你现阶段该做什么事情了。投资朋友，当我在这里提醒投资朋友，望红的筹码开始偏弱、偏短线的时候，是2344华邦电补上。我们试问投资朋友，在这一段时间里面，技术面会告诉你它需要面临修正吗？不会。指标会不会告诉你它必须面临修正？我相信也不会。可是事实上，我是跟在这边跟维旭，不，维旭在这边跟您报告。筹码面，华邦电来接上了，修正啊，这不是你技术面可以看得到的，这是筹码面才看得到。到这边，我告诉你，华邦电的筹码接上望红的筹码，投资朋友，你会觉得不可能。就以单单 K 线形态来说，上影线、上影线、上影线，或是开高走低，你看，
上影线开高走低，上影线上影线上影线，哇，都是压力。华邦电不太可能在技术面或者指标面有机会转强，那是你的，那是技术面跟指标你可能看不到的，可是从筹码面去看得到，告诉投资朋友，望红股价短线比重占太高，出现一个筹码松动，资金筹码面移到什么华邦电，所以华邦电啪啪啪啪啪啪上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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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是创高啊。当华邦电创高的时候，我告诉投资朋友，威刚有机会。你看威刚开高走低，开高走低，谁告诉你威刚有机会创新高？以技术面来说，很难有人会告诉你这件事情，甚至基本上是不会告诉你，一定是什么喷上去才会告诉你，一定是喷上去才告诉你。但是你看，我在这个时候跟你报告的，威刚啪啪啪啪啪啪啪创高。当创高之后，就有人会告诉你了，73块就一定有人告诉你。可是我反而在那一天电话连线的时候，跟告诉投资朋友，请你要获利下车。这又是我的建议，对你来说一定会有帮助。我的建议来自于筹码面的一个判断。时间关系，我们先进广告，广告之后我们继续解个股。谢谢大家。掌佳丽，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韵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，金融大师洪老师掌握资金动向，筹码专家高老师透析主力筹码。金马专案限时实施中，02-8773-8859 8773-8859。倚天家屠龙，刀剑合璧，力上加力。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韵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，金融大师洪老师掌握资金动向，筹码专家高老师透析主力筹码。金马专案限时实施中，02-8773-8859 8773-8859。倚天家屠龙，刀剑合璧，力上加力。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韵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，金融大师洪老师掌握资金动向，筹码专家高老师透析主力筹码。金马专案限时实施中，02-8773-8859 8773-8859。这样就好了。对啊。哇，哎，都给你帅就好了。其实啊，现在生活里越来越多使用行动支付平台。那会不会以后我们出门就不用带钱包了？当然啊，现在电子金融及行动支付虽然方便，但还是有它的风险存在的。是哦，像是造假的网址及 APP， 还有网络病毒啊、密码外泄啊，这些啊都有可能造成安全上的疑虑。所以使用行动支付就像交朋友一样，要交心，不能只看表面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继续收看台股直播，我是高伟旭。现阶段我都建议投资朋友要卖股票，保留子弹，保留购买力，保留操作弹性，因为你才有机会跟着上伟旭的下一波做多的脚步，重压爆波段，而且扩大你的获利乘数效果，因为我们会加码加码。可是要加码要买股票的前提，一定是要先告诉你我对于个股的看法。有些股票讲到你手中，我解的股票，有些讲到你手中的股票，你可以做一个参考，也可以做一个参考。大多数股票是没有太多的机会可以酝酿一个波段涨幅，以现阶段来说，只有少部分的股票，我认为它短线上
慢慢酝酿筹码加温当中，这些等一下会跟投资朋友一一做说明。可是大多数股票，如果讲到你手中的股票，你还是必须做一个调节。为什么？因为筹码面才能主导所有个股的行情以及什么大盘的一个方向性。好，那我们回头来看这个部分，刚刚讲了被动元件，也讲了记忆体族群，这些都是事先跟投资朋友做个说明报告的。你看以顶，请朋友勿追价，它就是修正。修正不是翻空，但是它必须面临修正。修正这个 5%、10%、20% 不等，不晓得。可是呢，至少你可以避开，至少我可以帮助投资朋友，你不会胡乱的去买在高点，然后去做一个什么套牢的一个动作的结果啊。包含什么？包含金像电啊。我在这边跟投资朋友报告，请跟上聪明的融资。其实这一段时间有台电话连线的时候，我都会解 PCB， 只要解到金像电，我都告诉投资朋友，你要跟上聪明的融资。融资在高档，融资在低档就是整理，融资在创新高，股价就会连带创新高。融资创高，股价就会创高。可是投资朋友，12月27号有台电话连线告诉你具有波段、具有创新高的筹码的实力啊。隔一天，12月3号创新高之后拉回，我在盘中电话连线，在昨天电话连线就提醒投资朋友，请你获利下车。如果你对筹码没有把握，其实你真的很难去判断。你只是看一个量价技术面来说的话，投资朋友，在一个短线的买卖进场的机会跟风险点，其实你都不好掌握，你都不好掌握。唯有筹码你得判断，只是筹码大家的判断的方向不一致。为什么？你看到跟我看到的数字是一样，可是我们的解读绝对会不一样，绝对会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什么筹码，它不像财报的数字，赚钱就赚钱，赔钱就赔钱，一翻两瞪眼，赚钱才可以赚多少，赔钱你要赔到多少，那公司营运数字不会造假，可是筹码面会造假。我昨天跟投资朋友分析金像电，告诉投资朋友，因为你看到的券商分点它散在各地，要像我这样有经验的才知道这张股票有没有人在交易。你光看见券商分点，你找不出端倪啊！所以我把它总和来回来，因为他在那边做的事情，全部会集中显现在这段事情里面，在融资，他利用融资来做交易，所以代表一件事情是聪明融资。我直接把它归纳重点，让投资朋友知道，其实有人做，但是他是利用融资在做，这就是经验值啊！这就是经验值啊！所以跟投资朋友说明，金像电可以逢高获利，做创新高之后可以获利，小赚点点点钱下车。反而是什么拉回这种台表科高档震荡拉回，已经整理一段时间的，这是少数哦，投资朋友少数我认为筹码在慢慢的加温当中的 PCB 个股。如果你手中有台表科，那你就听听我的建议，它少数在筹码面有加温。如果你今天是看我节目去买金像电的投资朋友，其实昨天你就应该先做一个获利拔档的动作，事实上就是如此哈。你可以获利拔档部分调节，就是如此。方向操作面的建议非常的清楚，包含什么？包含大家啊，亚光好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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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错，真正最强。但是我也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它短线筹码面临乱了。占比增加了，所以你要出现一件事情是什么？短线价差交易出现占比增加的时候，它就必须面临一个什么上不去、无法突破的一个现象，有机会去做一个什么修正整理。只不过这个修正整理的幅度，我认为空间并不会太大，但是它还是必须面临修正啊，5%、10%哎，你少买，偏多操作，你就少套牢5%、10%，你买在这边高点。这时候才去追，没什么太大的必要啊。这一段大箱型盘整的时候，我就跟投资朋友说，我看好的是亚光嘛。个股来说的话，
它是它提早喷出去而已啊。但是它是不是请拉回做一个修正？但是我请投资朋友不要去做一个追加，它会让空单的人有一点点稍微喘息的一个时间。个股的操作面就是由筹码面来做一个判断啊，太多股票都是这样，跟投资朋友做一个说明啊。鸿海我认为拉回要找买点，它还没有结束。明年看好的被动元件之外，就是看好的什么瓶盖族群。瓶盖族群我第一个是选鸿海组装啊。当我在讲鸿海的时候没有人认同啊，讲鸿海的时候没有人认同啊，啊这边的时候请你不要乱追高的时候，哇一堆人跳进去啊，然后现在其实又没人讲他了，没人讲他，我在这个时候跟你报告，筹码面进入修正，进入尾声吧。因为这个附近，筹码面修正进入尾声，也逐渐的创高、垫高之后，现在稍微回档，又没有人在讲鸿海，又没有人在讲鸿海。我告诉投资朋友，拉回还是要找机会介入，长线看好，长线看好。但是呢，我在讲的时候。少数有机会筹码慢慢慢加温的时候，投资朋友大概就没有办法可以去进场。为什么？因为只有我一个人在讲，其他的你看到的，不管是平面媒体、网络或是电视媒体，大概就是要等到鸿海喷出再一根带量的时候，全部朝一窝蜂在讲它。可是当时你的价格一定又拉高了，你即便你想进场，你的价格一定又拉高了。所以要从容不迫进场，要华丽的转身，要有人带，要有人带，你会比较轻松做事情的、啊。鸿海是轮动的、啊，亚太电信又没人讲它，亚太电信长线看好，我跟投资没有报告，筹码面没有散乱的、啊，拉上去修正，拉上去修正，全部在洗筹码、啊，拉上去修正，拉上去修正下去。这边我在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有台电话连线的时候讲得很清楚，11月12号，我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它有创新高的实力，隔天就创新高，当时。主持人问我说：“哇，那这一根长黑带量，长黑怎么办？是不是压力？”我说：“不是压力啊，这一根长黑绝对不是压力，这根你是获利下车的卖压，筹码面这边被洗掉很干净的，所以它创新高。慢慢的创完新高之后，请投资朋友不要追价，但是拉回找买点。投资朋友，它筹码面还是很漂亮，没有结束。哎呀，太电，这些都是有机会的，群创。”面板里面这三档的筹码就非常漂亮，有搭，这不是涨上去才跟投资朋友报告，还没涨就跟投资朋友报告的群创6116的财经啊，这些未来我认为都还是相当具有机会的，只是你要不要先避开而已啊，你先避开 5%10%20% 的跌幅再买回来，相对的你就增加购买力，增加购买力 5%10%20% 的购买力吧。可是你不懂得避开股票报上报下报上报下，最后你只求一个什么部分解套，那如果做股票每次都求解套，那何必要做股票交易？股票一定是有买有卖，有卖才有买，懂得避开风险，懂得等待，懂得找好的时间做黑的交易动作，你才有可能在股票交易市场上成为股市上的一个赢家跟霸主啊。不断的提醒投资朋友一定要跟上维旭的脚步，前提是你必须认同维旭的操作以及我的分析的看法，维旭的操作绝对经得起你检验，我没有办法跟你保证我今天你一加入会马上带你买股票，可是我一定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当我看对行情的时候，我进去买股票的时候，我会让你不断的加码，然后让你变成什么获利的乘数效果增加，这才是我们平常在业界正规军操作的一个方式，而不是每种股票只买一档，买一笔，买一档，买一笔，然后买好几档，十几档、20档股票，只买一笔，那是火力分散，那个不是正规军交易的一个方式。维旭法人出身就是正规军交易，告诉我这应该这样做的。我告诉投资朋友是这样啊，即便是正规军，他们都会懂得等待，因为等待是最困难的时候，但是一旦你等待对了。第一个除了避开风险，第二个机会来的时候你可以有筹码可以重压持股啊。该进则进，该退则退，因为有跟交易无所畏惧。回去把这个当作
实际上应该要做的事情，而不是口号。我的字卡没有换过，因为为什么？有在传达一个交易的理念，正规军的交易的理念。今年唯一续约专案大优惠，特别特别特别开放给新会员共享。旧会员有续约大优惠，是维续着回馈旧会员的一个心意，但是今年特别开放新会员共享。有兴趣的投资朋友，欢迎广告之后跟我们线上助理做联络。我是高旭，祝大家操作顺利，获利满满，身体健康。我们明天见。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订阅运通财经台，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一机在手，走到哪看到哪。 YouTube 24小时线上直播最及时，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，随选随看真方便。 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，随时随地和您 online 在一起。倚天扎屠龙，刀剑合璧，力上加力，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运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，金融大师洪老师掌握资金动向，筹码专家高老师透析主力筹码，金马专案限时实施中，02-8773-8859 8773-8859。倚天扎屠龙，刀剑合璧，力上加力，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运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，金融大师洪老师掌握资金动向，筹码专家高老师透析主力筹码，金马专案限时实施中，02-8773-8859 8773-8859。倚天扎屠龙，刀剑合璧，力上加力，号令古林，神与争锋。运达投顾首席操盘团队。